2015年在调高至10%，为减轻民众负担，日本考虑在消费税调到10%之际，同时对食品导入轻减税率。だからただ税金の違うものを販売するというのは非常にどうやってやったらいいんだろう。欧洲许多国家都会对商品征收增值税，或者称为附加价值税，跟日本的消费税概念类似。例如法国的税率是19.6%，但对于食品采取5.5%的轻减税率，报纸跟药品税率更低，只有2.1%。德国跟瑞典对食品也都有减税措施。至于英国，附加价值税是20%，但苛征基准却非常模糊。イギリスではこちら生鮮食品、トマトや大根といった生活必需品には税金がかかっていません。相对的，如果被认定是奢侈的东西，就算是食品也要课税。例如，同样在超市买的饼干，这一款不课税，这一款则因为加了被认为是奢侈品的巧克力就要课税。其他像是童装不课税，但童装加了皮草就另当别论。至于童书一样免税，不过耶诞贺卡则是被苛征的对象。I don't know which one is described as a luxury item, and it's the luxury items that attract the VAT, but.英国政府去年宣布要对外带热食加收20%的附加价值税，曾引发业者强烈反弹。Can I have a pasty? Yes, we can. We have ones here that are £2, or we have ones in here that are £2.40.一样的派从烤箱里拿出来放冷之后就不课税，但持续放在保温箱里就要多收0.4英镑。It is confusing for customers. You feel like saying to them, "Would you like that pasty like that, or would you like to pay the tax?" Rather than would you like it hot? 有鉴于欧洲的消费乱象，日本对于是否要减轻食品消费税显得态度保留。何を対象にされるんです？米味噌醤油といった方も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から。じゃあお酢はトマトケチャップは財源これで仮によく言われる食料品ってことになったらそれで約1兆円近いものが出てくるんだと思いますけどねその不足をどうやって補うか。无论食品有无减免优惠，日本的消费税涨定了。在老板加薪以前，民众得开始斤斤计较过日子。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今天报道里面呢，很多都是因为岁末所引发的议题。2013一定会被历史记录为穿戴运算装置的元年。市场研究机构预估，智慧型手机今年的出货量将会突破18亿只，这也使得行动电源的需求越来越大。很多科技新创公司想到把穿戴结合外接电源，所以像帽子、眼镜、背包、手环、皮夹都变成可以穿戴的充电器，已经开始量产，已经在市面上出现了。比起现在你还带着笨重又没有造型的外接电源，会方便很多。出门在外最怕手机用到没电又没办法充电，科技业吹起另类穿戴热，那就是把你的鞋、帽、眼镜改装成可充电的设备。Sole Power is a power generating shoe insole that charges small portable electronics. This technology really changes everything because for the first time, everyone can be constantly on the go. They can be constantly mobile. 充电鞋垫用 USB 连接到脚踝的电池，脚踏地板每一步都在充电，还能促使你想多动一动。走4到8公里的电量可充饱一台 iPhone。产品卖75美元，也采用 One for One 模式。你买它一双，它就送落后国家一双。手机充电靴用脚部的热量进行发电，它的原理是鞋中的感应器会将温度差转换为电压。不过穿上这鞋子得要踩12个小时的地面，才能提供手机1小时电力。A few years ago, cell phone batteries lasted all week. Now they barely last a few hours. And every cell phone from the beginning has one common problem: the charger.不喜欢充电器电源线总是大打结，手环式的外接电源用 USB 接上电脑充电，外出时往手上一绑，兼具便利和机能性。Ray-Ban wanted people to get more out of their sunglasses.知名太阳眼镜品牌也针对充电需求推出太阳能充电眼镜，在镜架上装上太阳能板，白天吸收日光，镜架尾端可化为插座为 iPhone 5充电。
The Energy Backpack by Tilt is a next-gen backpack and mobile charging station. 充电背包、充电手表还有充电皮夹，穿戴充电蔚为风尚。2013年全球手机出货量超过18亿只，预估到2017年可达23亿只。智慧型装置的快速用电衍生出行动电源商机，将穿戴整合充电。虽然想法创新，却还是受限于技术，充电速度有待突破。 TVBS 新闻徐坤山展轩综合报道。好 ，Focus 气象，您今天是不是穿出了最厚的外套，或者呢是最长的羽绒衣呢？立刻交给气象专业主播任立瑜任先生，看这些衣服明天是不是还需要继续带着。今天你如果穿了这些衣服，倒真的是穿对了，因为呢，最近这段时间的东北季风啊，到了今天是再度的增强起来。今天晚上到明天早晨呢，才是属于冷冷的天气，但是明天白天以后就不太一样了。我们来看看天气图，这个呢就是造成今天的冷空气下来的。从今天白天啊，应该是从这个中午过了以后，又一股凉的空气吹下来，温度又再度的下降。包括今天夜晚、明天早晨，各地方都是冷冷的。明天以后呢，我们看一下，刚才我们看到高气压在这边很快的移出去了，东北风减弱，所以我们明天白天开始温度的上升，但是我们要特别说明，升的不是非常之快的。后面呢还有冷空气下来，你看仍然是有冷空气下来，但是呢未来的冷空气位置比较高，对我们影响不是那么大，但是会造成我们的温度不会说持续的上升，还是维持的有点凉凉的这种天气。那么在始终都是这个样子，所以说从明天白天以后一直到下个礼拜这一段时间，温度会慢慢慢慢的上升的。至于说下雨部分呢，我们看到今天雨呢是比较多一点，其实也不是很多，最主要就是云比较多，这些云层过来呀，由于它比较高的云层，平地没有什么影响，山区下点雨。你看今天的雨量呢，东边当然还是有的，西边呢就是山区有个短时间的下雨，明天后天也是一样的。什么时候才会雨比较多呢？我们这几天讲了，从15号开始，礼拜天开始，礼拜六封面在这边，最主要原因呢就是我们的西南边这边啊非常多的水汽会移过来，所以说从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甚至于到礼拜一，礼拜一就比较好。最看样子有未来有三这几天呢，雨呢很多，甚至于到中南部都有下雨的机会的。看看明天各地方的天气预报。首先看到明天呢，雨呢还是有一点，不是很多，但还有一点的。白天的温度20度升高了一点，或清晨的温度14-15度。中部这一带呢，山区有一点下雨的机会，16-21.2度，这种温度还是属于是凉凉的。南台湾也是一样的，16-24度。东台湾地区当然还是有点雨，早晚都是冷冷的。外岛当然更不用讲了，早晚是冷的。最后提醒大家，今天晚上明晨呢是冷的，特别注意到保暖了。礼拜天开始呢，水汽增多，下雨就开始增多了。明天白天开始，气温会慢慢慢慢的上升，不过不会升的很多。这就是今天的气象。你知道吗？公益彩券的盈余及回馈金累积成源源不绝的爱，灌溉着需要帮助的地方。谢谢您今天收看 TVBS Focus 全球新闻跟世界接轨，祝您晚安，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房式建筑在亚洲，跨世纪六大品牌联手。